M2 亲次方超能奶昔，邀您共赏妈妈好神俗女家务事。那还有什么状况会跟别人发生冲突呢？这件事情大概是也是在月初的时候，跟我吵架的对象是潘若琳老师。老师怎么了？我真的是差点要就是把眼翻到后脑勺。那时候就是因为现在警戒的关系，所以没有办法去健身房，没有办法去跳舞。然后就知道潘老师他其实有开那个线上的课程，然后就好像可以哦。然后我就直接跟潘老师说我要加入，我要参加这样子。好啊，好，他就说好，那你要先去你手机先安装一个什么可以视讯的那个软体这样。可是因为我们的工作我从来没有接触过视讯会议，所以那个。应用程式我根本不了解，我说好，听他的话我就先下载了。然后下载之后他说，那之后呢你要给我你的 email， 这样子我们要上课我们可以发通知到你的信箱，你点进去你就可以看到我们的会议了。而且你要先登记。对，我说好，那我就听他的话，立刻把我的信箱就直接传给他。传给他之后大概三十秒，他说不行哦。我说什么不行？他说不行，就不知道为什么不行。你要不要再传一次？我说哪有什么不行，我就吞又再传一次，还是不行。我就这样来来回回，就为了那个 email， 大概跟他就是那个简讯，大概15分钟。我说潘老师，你是不是就是年纪比较大，你不会用手机，对不对？你是不是对三 C 产品不太熟悉？你要不要叫你的，就是因为他有一个助理，找一个年轻人来处理一下，叫你助理来弄好不好？我现在已经顾不得你是演艺圈的长辈，我现在一肚子火。我说潘老师，你的课我先不上了。然后我就好，就是把手机放下，这件事情就先不理他，我去做的事情，吃东西啊什么的，好。小小火。大概一个小时之后，我想回来，我说不行啊，就是。想运动的心还是在那边，然后好了，我还是来看一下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。就那个 app 一点开就，我直接倒吸三口气，从头到尾都是我 email 打错。这根本就是你的错，不是 email 账号 at 什么什么，然后就点 .com 这样子吗？对，我不知道哪手残 .com， 我又点了一个，多一点。从头到尾都是那个点的错，潘老师好冤枉啊！我就是这样，直接你。那你后来有跟潘老师说吗？我立刻传讯说，对不起啊。潘老师，谁老？你才老。不好意思啊，就说你是那个年纪太大，不会用三 G， 不好意思。你可不可以把你的眼睛睁开，好好看看你的眼睛？我一点看不到。都是我多点了一个点，可是有时候发生这种状况啊，其实人难免，对不对？而且尤其像小哈，我才觉得那真的超尴尬的，因为管理员真的被骂得莫名其妙。所以要请教一下我们心理师，如果这种状况明明就知道说，真的原来是自己的问题，然后可是我又拉不下脸来道歉的话，有没有什么好的方法可以解决？所以我现在需要一个个人空间。我跟你说，我们就讲直白，就是道歉这件事情是人生里面最难的课题之一啊。就是看过这么多年的沟通的一些故事，我觉得大概就两句话。第一个就是说不否定彼此的情绪，第二句就是也不在情绪当中否定彼此。什么意思？就是说我们在沟通的时候，彼此都会有情绪。对。如果不可以把这种情绪放在心中的话，我觉得我们很难会走到很冲突的部分。另外一个就是说，其实我们在沟通的时候，尽量不是因为你生气我生气的时候，能不能就可以去否定对方？对，这个是在冲突里面最常发生的。如果可以谨记这两个原则，我是觉得冲突相对可以有机会比较减少一些。那大家总是有一些出口嘛，对不对？是是，总是都有一些情绪啊。但是如果说真的想要找到抒发的话，有什么好建议吗？我自己的方法就是，因为我自己的个性就是，我是没有办法把那个气这样吞下来，没事，我就一定要骂出来，可是我不能对着那个人骂，毕竟不太好，所以我就会自己好在家里房间里面，然后我把不爽对方的所有拿一张纸写下来啊，写一篇，写完之后呢，我就开始把自己就是你知道闭上眼睛幻想在那个他就在我面前，一睁眼睛啪就对着空气骂，然后骂完之后呢，我就想说好，就是还是要平静一下自己的心情，我就会做一些我自己喜欢做的事情，就是我最近很喜欢做模型，好可爱啊，它就是一个居家的空间，然后你所有的小枕头沙发全部都是要自己
做，然后塞棉花，然后粘三秒胶。我觉得这种模型的话，你因为要全神贯注下去做，所以你就会忘记不愉快的事情。而且这个你看，它也，耶，它也可以开灯。对，然后它就是因为我觉得做模型它就是一个时间小偷。对，你做下去，你至少就是5个小时、6个小时，然后就，哎，起来就哎。对，好像真的没事了耶，而且完成的时候很有成就感，对，看而且好美哦、喔。浩如，那你是用？我就是一直花钱买东西，然后现在在家里很闷，我很喜欢买一些色彩很漂亮、很缤纷的，因为它做成一个小锅子的形状。没有，你这个很适合做手工布丁，或者是烤布雷。哦，烤布丁我都不会做这些点心，手工。那你就二手拍，把它拍掉，放汤、玉米汤那些的，太小碗了吧？就炖牛肉之类的咖喱，咖喱就有点太小了。对。然后我上次有一点想要试着放韩式小菜，也不太对，不太，就是你这里面放泡菜，也那算了啦，可以放什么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有花钱买它。对了，是不是很可爱？是真的蛮可爱的，对啊，漂亮。所以你买完心情就会好了，是不是？蛮好的。小哈嘞？那我们男生就是有时候真的很郁闷、很闷、很不爽的时候，就是去开一个车。但是有时候真的，现在这个时候，我老婆就会讲说：“你出去开车，对不对？”然后这个时候真的不能开窗户啊。对啊，你又不能开窗户，你在外面最危险不好。然后我就到后来真的不知道怎么办，我就想到了，哎，我多年前有跟潘若迪买这个东西。有，因为一开始他来的时候，我还真的不知道怎么用，他也一直跟我讲说，小哈那个电源你不会按吗？你不按吗？结果因为他没有充饱电给我，没有电。对，这个真的是跟潘老师买的。所以你心情不好就拿筋膜枪来打打自己。有时候你很气到这个，你会觉得脖子然后这边僵硬，然后很闷的时候就打一打嘛。哦。你就打一打，对啊。打一打。所以我觉得筋膜枪真的很不错，尤其像比如说我是容易腰酸背痛的人，现在都不能出去按摩。对。放松。潘老师是个好人啊。所以如果我们因为莫名其妙的事情很纠结，然后又产生争吵，吵起来没意义的事情，到底有什么方法就是可以来做好良好的沟通呢？怎么沟通？我不能这样好了，我教大家怎么吵架好不好？就是我发现其实要吵架太简单，你只要掌握一个万用的公式，对，只要把这个公式带入你说的任何话里面的时候，基本上你们就很容易吵架了。嗯，这个公式大概就是这样子，就是说你要给对方建议跟批评的时候，你只要用你开头就好了，就你加上开头，后面接任何东西，建议或批评，基本上你们就可以很轻松的吵起来。比如说，你看看你每次都这个样子，你不是说你会去倒垃圾，你都没有。你不是说你要减肥吗？为什么给你一块披萨，你那边吃成那个样子？不是、啊，我举例，就像这样子。有道理耶，这样必吵，对不对？我们发现，其实你开头的句子，这背后让听到的人会有一种无意识的感觉，就是我被攻击了，因为主角是我。对。所以不管你后面接的再委婉或者再婉转，我都会有一种，不管我们玻璃心，我都会觉得我自尊心受损。你没有。看到碗还没洗吗？不是，你不能加你啊！不是说你要帮忙洗碗吗？对不对？然后这样就会觉得哦，所以现在在指责我吗？做不好吗？可是每次我说，请问一下，有人要帮忙洗碗吗？这时候就会有一个男的跳出来说，小孩没听到妈妈在讲话吗？这招很好，这就是我们要从小。是不是家里一份子啊？我是觉得这一招蛮好的，因为小朋友本来就要帮忙。不过，可是你说如果撇除家事以外，或者是我们在沟通里面的话，现在我们知道这句之所以会让人家觉得很想要反击你的原因，就是因为你开头这个部分嘛，所以就把你拿掉就好了。可是把你拿掉之后换成什么？就换成我，就这样。我对话的对象还是你，可是我大概会这么说。我们过去会说，你不是说你要洗碗吗？你洗到哪边去了？我知道了，我反应到了，就是我真的很希望现在有人来帮我洗碗，这样可以吗？感觉这样我会很愉悦。状况开始，状况就是我看到什么，或我记得我听到什么。比如说 baby， 我记得你中午说你想要帮我，你想要帮忙洗碗，这时候还讲得出口 baby， 你也可以说 baby， 出去，大概是这样子哦。没有，就是看你想要说什么，就是说哎，我记得你不是中午想说你会帮忙洗碗哦，可是我现在看到这样子，我觉得实在是很受不了，或者是我觉得实在是很不舒服哦，因为我觉得这东西就变成是说。
我又要自己来处理。那你会发现一件事情，这个东西听了对方心里面也不会那么舒服，但是它会好过于你直接用你开头的句子。有啦，有，就是你跟换成就说，哎，如果把我的感觉加进去，然后稍微和缓一下。但现在问题真的很难，因为就是不停的累积，而且你要像老师一样，就是讲这么多句还要很温柔。你有办法讲这么多吗？因为我一定会说，我觉得好奇怪哦，为什么有人说要洗碗，却没有洗碗？好奇怪哦，我也是讲我的状态，我的感觉，好奇怪。这样讲也蛮好的，你看你，你有没有发现，当你这样讲的时候，基本上。好过于你直接说，哎呦，你不是说你要洗，你不是说你要洗，我觉得还是有一种缓和的空间。我到后来都已经非常省略了，因为一整天不知道要讲多少次，所以到最后我都会对着那个碗，然后说王仁甫，你看，只有这样。你这超直球对决，太过简洁，像是要加入我的感觉。不，这个这样很好，因为你们有你们沟通的默契。不过这个一般用在比如亲子或者是同事，或者是说。某些你想要很严肃的讨论的事情的时候，我发现这个其实可以比较避免那种无谓的反抗。也对，也对，要有我还是有学习到的。要练习。对，我大概知道这是心理师的逻辑，你们都有学到吧？有。我看到这一堆碗就想到王仁甫。感觉就好轻松哦。笑了。你这样立刻缓和了你跟你老公了。好，所以这个因为。关系其实大家现在常常在家里啊，我真的觉得不光是要面对我们的工作，然后面对我们的家人、小孩等等的，还要有一个全新的相处模式。而且我觉得最终要练功的地方是哪？是我们的 EQ。嗯，没错。我今天最想要就是把这句话消化，就是我要张大我的眼睛看清楚。我明白了。所以如果你也觉得疫情在家，你已经快要受不了了，今天一整节。内容都可以让你们提供参考，好好消化一下，好好练习沟通的技巧，有自己的空间。对，今天谢谢大家，谢谢。希望大家的婚姻还可以走下去。跟自己喊话。欢迎大家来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解决你所有的家务事，跟上潮流社会事，满足你想知道的八卦事，还有时尚这档事。赶快按下订阅频道，加上小铃铛。俗女家务事，赶快来订阅。